你不要管我干嘛，帮我打掩护。小白，你真要这样做？我的身体我自己知道。我是生小孩，又不是生病。好，我帮你打掩护。我们一部，因为星河重工的项目现在已经忙到起飞了，我怕不能随时随地在公司。更何况，我现在天天跟 Michael 一起对数据。 他什么都跟Mary去汇报。那我们拉上 Michael。啊？他向来对你有意见，他是不会同意的。就算再怎么对我有意见，也不会拒绝想努力做事的人吧？让我帮你打掩护，多好的事儿！帮忙打个掩护。 就有人帮你干活了。我不想公司觉得我一无是处，毕竟生完孩子以后，我还得继续留在丰盛，之前的工作必须做好。这你怎么不找王月月？对啊，我需要盟友，但王月月是我妹妹，树大招风。现在公司肯定好多人盯着我们姐妹俩。当你的盟友可是有危险的，王月月不就是前车之鉴吗？ Marvin 给你关系怎么样我不知道，咱俩就是点头之交，我犯得着为你冒险吗？一部现在考核的压力很大，你们分一些工作给我，活我来干，工作量算你们两个的。这个账你们应该算得过来吧？多一个人干活，你们的负担减轻一点，但功劳和业绩对一部更有利。我也能在 Mary 面前唠个好，你们两个也得实惠。 好像都是你的家乡地，生气一不小心开心也很容易措手不及。你就是我眼里的善良的水晶，为你上天入地，为你升温天。整理一下这个。 小白，怎么样？多少斤啊？达标了没有？63公斤呢。哎呀，太好了！都7个多月，怎么的也该达标了是吧？ 那是，告诉妈，你想吃什么，妈去给你买去。啊，不用，我继续给你增加营养。啊，小白，那一和什么时候回来呀？没个准吧，珠海那边估计就是天天应酬，也不跟他敲时间，他只能陪着了。不是妈啰嗦，也不是妈在倒带，当初你们。 这步棋真是走错了，妈，现在说这些都没用了。哎，你慢点吃，着什么急呀？我今天有个特别重要的媒体披露会，我得走了。哎，你慢点喝，你慢。
哎呀，慢点，慢点。嗯，好，吃完了。来，拿着这个。哦。这段时间吃的不错，我看带的东西都吃完了。那是妈您手艺好，我以前太任性了。为了孩子，再难吃的东西都得给他吃完。嗯，妈，那我走了。好，路上慢点。嗯。那你怎么还没到啊？你迟到就别来了，直接去现场吧。我知道了。这虽然是我的私事，但是作为新河的实际掌权人，我有义务跟大家交代一下。不知道媒体有没有收到风声，今天的会上还是不要做解释了。怎么这么多人排队啊？不好意思啊，接过一下。不好意思，不好意思，记者到了，来不及了。奇怪，小白怎么还没来？小白已经去现场了吧？你直接去了县城，真是什么都不顾了。快挂电话，一直打不通啊！联系他其他亲属。我不就是吗？父母，夫妻双方的父母，万一出了什么情况，你敢替他家属签字吗？都是人命关天的事情。姐，不然叫咱妈来。给我婆婆打电话，叫她过来。过来。梅儿姐。咱去哪家医院啊？去医院，离这儿最近，那儿的医生我认识。啊，好。哎，来电话了。来电话了。喂，小白。谁？月月。你姐怎么了？不可能啊，这才七个月，怎么要生？西安，万一出个什么事儿呢？哎呦，行了吧，你赶紧过来吧，你过来再说行吗？啊！姐夫。
夫怎么回事啊？太担心了，那个，你就放心吧，我姐她不会有事的啊。我知道她不会有事儿，你不会觉得她现在突然早产是因为我吧？嗯，反正这也不在公司，我想说什么就说什么了。梅儿姐，这事儿总不能说和你一点关系都没有吧？我理解，叶小白努力坚持到现在，想保工作，也许他现在的状况跟我有一点关联。但是，互为因果的道理，你们姐妹俩不懂吗？他叶小白自己的身体状况，他最清楚，所以我没什么可自责的。我不能说你说的不对，我也不能说叶小白做的不对，但是，我就是心里难过。真是没想到，岁岁年年人不同，可走过的路却没什么两样。什么？以前我和叶小白一样，觉得自己无所不能，可孩子生下来之后，谁也抵抗不了激素的力量。首先你是个妈妈，其次才是职业女性。以前我一直认为工作才是最重要的，可生了孩子之后，事业就不重要了吗？更重要了，但是目的变了。我努力的工作，是为了给孩子做榜样。我努力的挣钱，想让他能够活得更自由。依阿姨，我是月月。哦，我姐。她没什么事儿，她挺好的。就是吧，她怀的这个孩子，估计是个急性子，现在就想出来见世面。小白怎么样？我们现在在医院呢。要不然您今天要是有时间的话，您买个票过来一趟，没有什么大事。您放心，我没有骗你。谁是叶小白家属？我是。我姐怎么样了？你是叶小白家属吗？我是她妹妹。病人骨盆太窄，顺不下产，得需要剖腹产。无论如何保大人，保大人！转院！哎呀，转院！我们要转院！我们转院！你们这技术太差了，我们要转到的那个……你们怎么都不跟我说话？老刘怎么回事？什么保大人孩子的？电视剧看多了吧？现在这个情况，病人的骨盆狭窄，没有体力，生产条件呢太差。我们的建议是剖腹产。谁是家属？签个字啊！我来。医生，我们小白才30周，我们保胎行吗？我们不生了。这个没坐月的孩子生下来，他的身体得多差呀！那剖腹产对我们小白也不好啊。保什么胎啊？这孩子没了还能再生？你是刚才没见着我姐那样，那血水顺着腿直往下流呢。哎呀，你们不要吵了啊！病人情况不太好，但也没有到这个地步。手术的事情呢，我们只能尽力，不能给你们做保证。你说这话，说这话，你就别问了。耽误每一秒都是孩子和小白的。带着签字，让医生回去做手术。你谁呀？这是我和我姐的领导，和您儿子管一鹤是一个级别的。您别问了，你赶紧签吧。
我先不跟您说了，这边正签字呢。啊，签字！哎呀，我当年吃了多少苦，才有了现在这么大一片场子。所以啊，我经常教育你们这些年轻人，不要总往钱上看，要有理想，能吃苦。现在年轻人离不开手机网络，但是真才实学还得从实干中来啊，或者听听长者智者的建议。跟巴菲特吃饭为什么卖得那么贵，就是这个道理。不好意思刘总，工作的习惯老是怕错过一些关于工作的信息。不用怕，我这里没有信号啊。对，我们装了一个信号屏蔽仪，安全生产的需要，同时也杜绝了工作时间玩手机的问题。刘总，你这样做是违法的。我这儿的工人都签了同意书的，有什么违法的？不是的，我想说的不是这个，因为国家是有相关的无线电管理条例的，私自屏蔽信号是要承担刑事责任的。广哥，我们这穷乡僻壤的，就我们这一个厂，碍着谁了？啊，是不是？我说管哥，你也不用给我们上课了，我们呢有我们自己的土办法。刘总，不是这个意思，是这样，我来这里是尽量利用我的经验来帮你们排除一些不利于你们上市的因素。举个例子，我之前帮一家公司上市，上市前他们有自己的一套管理流程，但是你要上市就要面临很多法律法规的限制，这里面有很多详细的说明，你也可以看看。我不在念，你也不能让高山掌控全局啊。这个项目我们跟了多久了？现在出了这么多的问题，妥善解决，妥善解决才能向崔总交代。我说你怎么就不能去回答记者提问呢？这多简单呀，秦时明离婚对星河重工影响不大，说清楚就好了。什么？肚子疼？亏你说得出来！我现在就回来。跟我回去。啊？可是我姐还没有出来呢。你是能帮她生呢，还是能帮医生剖腹呢？再不回去，项目就成别人的了。阿姨。这我姐手机你收着啊！哎，一会儿我爸就来了。这个。听说救护车堵路上一直过不来，是 Mary 开车送小白去的医院。嗯，他出去的时候我看见了，脸都吓白了，生怕小白有个三长两短，事就大了。怀孕生孩子有什么难？现在想想，还真不容易。在一个高强度行业里，还要面对公司的压力，太难了，真的。哎，行了行了，你这话要是被记者听到了，不知道被传成什么样。哎，你还是想想一会儿怎么应付采访吧。啊。就咱俩，你怕什么？你说叶小白想留在丰盛这事儿还有可能吗？毕竟事情闹这么大，他都这样了，还想什么工作呀？我估计他这工作多多少少是有点悬了。可怜的小白啊，他也是个不省心的，弄出这么多事儿来。管总辞职，迈瑞没少被崔总责备，这高山又带他的人来跟我们抢星河的案子，哪个不是因为他叶小白？关于秦时明先生的婚姻问题呢，我想这是他的私人问题，我们丰盛没有得到这方面的相关信息，对星河的项目不会产生任何的影响。至于关于叶小白小姐刚才出现的特殊情况呢，我们公司现在派了一些人手已经去了医院，对她的身体健康也是非常关心的，如果有了情况呢，会及时向大家进行反映。感谢。
事，平安无事呢？平安无事，平安无事，平安无事，平安无事。叶小白家属，我是我是，怎么样？男孩2.2公斤，孩子太小了，得马上送特护室，送保温箱观察。医生，能不能让我见一面？那个孩子怎么不哭呢？我趴在门上都没听见他哭啊！孩子太小了，现在情况很不好。你们家属啊，留个人在这儿等产妇，再找个人跟我去办手续。我就是奶奶，我就是孩子的奶奶，我就跟你去办手续。医生，能不能让我见孩子？不能看，我就见我自己。每一刻都不同，各自照耀每一种梦，将把灵魂牵动。小白，你觉得怎么样？小白，最后爱情总是太沉默。姐，你醒啦？平淡生活，我以为我们都懂。谢谢。心中那份平淡，宝宝特别可爱。老婆，你辛苦了，以后的事就交给我们吧。嗯。你看宝宝。伤痛让人爱过之后只记住。哎，醒了醒了，姑娘，你家除了你婆婆没有别人来吗？他们在哪儿？我孩子呢？在保温箱。你婆婆在哪儿呢？你的宝宝我们会帮你照顾好的。这是隔壁床的阿姨，幸亏人家热心肠，帮我给你按摩，要不然你栓塞了就坏了。不是，我可不可以看看我的孩子呢？哎，你就先别惦记他了，这术后得休息好几天呢，输液换药排了路的。你这一个人，我帮你找个护工吧。我手机在我妹妹那里，我妹妹好像不见了。你现在还不能使用手机。行了，阿姨，差不多了，过一会儿再给答案吧。好，我先去找她婆婆，你帮我照顾照顾点啊。行，你放心去吧。哎，孩子，你老公没来吗？我老公出差了。你不知道，刚才啊，我和这位阿姨还有护士一起把你抬到床上的，你实在是太瘦了。你看看我的儿媳妇，4天前跑的，恢复得多好啊！后面还有遭罪的呢。谢谢。孩子，听说你是早产，看见宝宝了吗？宝宝怎么样？你别哭，千万不能哭啊！坐月子要是哭，就把眼睛哭坏了。你妈怎么还没来啊？伺候月子还是自己妈妈最好了。好了，别哭了。你休息一会儿啊。好，休息。好了，孩子，不哭，不哭了啊。哎，你怎么也不敲个门呀？真是的。好了，进来吧。不好意思啊。爸。小白，你怎么样啊？受苦了啊。哎，孩子他妈怎么没来啊？啊，没告诉你妈？我手机进手术室之前给月月了。爸，你赶紧帮我发个短信给我妈。还有一鹤，啊，是个男孩，母子平安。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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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就好好歇着啊，没事，有什么事有爸在啊。我说你们家的人是怎么回事啊？这女儿生孩子，家里怎么都没有人陪着啊？你呀，你要把她这个腿给按摩按摩，不然容易血栓的。我。你看我女儿刚剖完，我跟她婆婆，我们两个人晚上定闹钟，轮流的起来给她按摩。
还要排尿排气，都要靠他动。你看我们姑娘恢复得多好，我们都要准备出院了。啊，爸，不用了，你赶紧给我妈打个电话。西安到深圳路上几个小时呢，打完电话，赶紧去找我婆婆，看看我儿子怎么样了。这看你这，哎，孩子，要不这样吧，我叫我老婆，不是，你阿姨，我让她来帮你吧，你不能。不用了。哎呦，你们家孩子的妈妈和婆婆不来呀？大妹子，谁家没有本难念的经是吧？那我先去打电话啊。你说的那个方式几倍几倍的，我很感兴趣。正好我这几天没什么事儿，要不你就别走了，我们俩好好聊聊。不好意思，你看，出了厂子就有信号了吧？果然是。王强，你打电话叫郭四杰一起来。姐夫，你哪儿去了？我听到声了。你手机怎么不接呀？快回复，速去医院看小白。小白生了，是儿子，四斤四两。孙子进保温间观察，情况不好。一鹤，你倒是回电话呀。去深圳，我要回深圳，我老婆生了。哦，好，情况不太好，我得赶紧回去。那还去什么车站呀？耽误时间。王强，前面路口把我放下，你开车送管总回深圳。好的，刘总。顺便帮我包个大红包。谢谢。哎呀，不客气。丰盛科代怀孕女员工致其当众流产，公司高管管一鹤和她有特殊的关系，导致其离职。该名女员工还长期遭受领导的冷暴力。这里面说的事情，你们说属实吗？这个金融八卦小能手是营销号，东西都很无聊，只要有点点击率，他们什么话都编得出来，水分太大，没有可信度。这里提到的科代女员工更是不稽之谈了。我们组的工作压力确实大，但为了保护叶小白，我从没有让她加过班。哎，秦时明离婚的事情还没有压下去，现在要闹出这档子事儿，挺着大肚子为什么非要去现场？这不是给自己、给公司都带来了无穷无尽的麻烦吗？那等她产假回来以后，可以调她去行政管理部门。这次可以调，下次呢？从今天起，公司对待女员工的生育问题一定要慎重、慎重再慎重。哎，崔总，你消消火，是小白自己不想被特殊对待，您这反而像性别歧视。你这句话我可是听明白了，咱这屋里只有三个人，如果我这句话要是又上了金融八卦头条，我可知道是谁干的。哎，我给你保证啊，我绝对不会说。但有些人我就不能保。我说，要说肯定也是我说。咱们说正经的，我觉得应该叫叶小白发一个声明，证明我们公司对他还是不错的。我建议我们主动点，等事情还没有发酵之前，我们赶紧开一个情况说明会。这个时候叶小白不宜出头，他刚刚早产，这个时候出面会让人觉得丰盛就是在苛待他了。希望事情能到此为止，不要发酵。你们找一下市场公关部的人，赶紧拿出一个方案来。明白。好。哎，这情况不对呀，咱们是不是被竞争对手给黑了？现在网上说咱们丰盛压榨员工。这里面还没完事儿呢。哎，聊什么呢？来，吃宵夜吧。对了，我稿子你看了吗？哦，看完了，有些法律上的措辞帮你修改了一下，没瑕疵了，发你邮箱了。行，谢了。问题是，你写这稿子有什么用啊？你不用管了，山人自有妙计。嗯，我同意山哥的看法，这个时候我姐出来澄清肯定是最合适的。但是我也明白 Mary 姐的顾虑，
我姐毕竟是早产，形象上肯定会特别惨。那我呢？我是叶小白的亲妹妹，又是送她去医院的人，还有谁会比我更合适呢？这件事儿没那么简单，指不定谁在背后推波助澜呢。一旦让有关部门知道，对我们进行调查，这事儿就麻烦了。可是我们现在什么都不知道啊，还不如简单直接，赶紧出拳。我们可以先把记者召集起来，澄清一下。啊，我是这样想的，在记者来的时候呢，我们可以跟他们讲一下我们公司的规章制度。叫一下护士，我疼死了。你已不再是你，你悄然离去，我小白，小白，妈妈来了，小白，让你吃苦了，小白，宝贝女儿，让你吃苦了，妈妈。我疼死了，妈给你叫护士啊。护士，护士，你忍一忍啊，护士马上会来的。怎么了？护士，我女儿刚做完大手术，她痛得很厉害。行，我帮你检查一下。忍一下啊。正常宫缩，没办法，剖腹产就是这样的。啊！你们就把他扔在这儿没人管吗？你们家人也没人陪着呀，把他一个人丢在这儿。我们医院倒是想管，人手也不够啊。小白，我爸陪着我的。啊，你爸来过了。但是我觉得他在这不方便，就让他先出去了。那怎么办？要不打一针？行了，今天晚上帮他按摩按摩，翻翻身，活动活动，有什么情况再叫我吧。好好好，谢谢你啊。那你能忍吗？你去帮我看看我儿子，我让我爸去了，他半天没有回信，我好害怕。不，小白，咱们现在什么都不要想啊，妈哪儿都不去，我就守着你。小白，如果我没猜错的话，你婆婆现在应该守着她的大孙子了，她管她的孩子，我管我的孩子，咱们什么都不要想啊，好好休息。来，我给你按摩。妈，妈，嗯，我先睡会儿。等我醒来，让我看一下儿子，好不好？求你了，好好，妈妈答应你，好吧？那你要休息好才行。答应妈妈，赶快睡。好，快好好睡一觉，休息好了再说。啊，好。说情况不太好，正在那里边抢救呢。孩子太瘦了，他就跟那个小耗子这么大，我从来都没见过这么小的孩子。我跟小白说，不能这么多，现在做出问题来了吧？
工作，为了工作一切都不管不顾。哎呀，行了，亲家，小白呀也受了很多的罪，你呀也不能光顾孩子啊，不管小白啊。刚才我去了病房，就他一个人待在那儿，幸亏他爸来看他。你打算怎么着？把他一个人就放在那儿啊？那你把我劈成两半好了。小白是你的女儿，她也是我的儿媳妇儿，她就跟我的孙子一样，都是我的孩子。我能不想管吗？我是管不过来。你倒好，你说的倒是挺轻松的。你在哪儿？还小白他爸呢，他也是个不借力的。行了，我们不要再相互埋怨了，现在说什么都晚了。易鹤呢？他不说他马上赶到吗？怎么还没到啊？他出差了，我刚给他打完电话，他正往回赶呢。你说，你让一和在外面好好的干他的事业，你在家里面好好的养他，我可以照顾他。这还没足月呢，就早产了。老刘，你在责怪小白是吗？你觉得小白早产，是他自己折腾的，对吗？咱们都是女人，哪个女人不希望自己的孩子好呢？你知道医生跟我说什么吗？做好心理准备。你知道心理准备是什么意思？这句话只有一和他爸走的时候我听过。妈，小白呢？你们怎么？小白啊，你怎么出来了？啊？孩子怎么样了？啊，没啥，你挺好的，一切正常。小白，我先扶你回去。快告诉我孩子怎么了，我是妈妈，我有权利知道。我去找医生。早产加新生儿肺炎，弄不好就得转那个儿童医院的 ICU。 爸爸，我要看看我的孩子。我给你拿。孩子，你赶紧回去躺着吧，你现在需要好好休息，我送你回房间啊。以后你在这守着，妈你们扶我回去。把手机给我，慢点慢点。或许可能是一辈子，你说我就像个疯子，对爱情无所知。我们都曾为爱放肆，还有很多没做的事，不如回到最初样子，体面一世。不如回到最初样子。之前有传言本公司苛待怀孕员工，并导致其早产一事，内容纯属有人刻意扭曲和捏造。众所周知，丰盛近年大量雇佣女性员工，并严格依据生育保险条例保障女员工的生育权益。我姐姐叶小白现已顺利产子，并且母子平安。哎，你知道吗？丰盛有一个潜规则，夫妻不能当同事，特别不人性化。在此，我作为叶小白的妹妹，感谢大家对她的关心。她很好，谢谢。那请您解释一下，丰盛既然不存在外界所说的压榨员工行为，为什么这种情况还是接二连三的发生？该女员工与丰盛前 SVP 管一鹤的离职是否有直接关系呢？丰盛是否因为管一鹤的跳槽对该员工加以报复？丰盛集团内部是否存在性别歧视？
这些问题我们会有专员对大家进行解答。是吧？对的，风声内部确实存在歧视。真的，是真的。别说性别了，我们谁没有点歧视啊？男人歧视女人，已婚的歧视未婚的。身为女人有什么错？怀孕坚持工作又有什么错？这是叶小白自己的选择，她可以选择接受公司的招聘，调岗到更轻松、更规律的部门去。但她依然选择怀孕还坚持在一线工作，公司为了照顾孕妇调岗，有错吗？反之，叶小白她热爱工作，有错吗？这是女性理应拥有的选择权利，难道不是吗？是啊，说的是。